雀属鸟类，体重36至49克，体长155至182毫米。雄鸟雏眼鲜，翼与尾为黑或淡黑，色外通体为鲜红色，嘴鲜黄，雌鸟暗橄榄绿色，羽端较淡或带黄色，腰鲜黄，嘴较暗，虹膜褐色，嘴黄色，腿和脚褐色。血雀属于山区森林鸟类，一般生活于海拔2000米左右及针叶林或亚热带山地林，通常于林间空隙或林园地带栖息于松山林、林园的小乔木和山坡稀树灌丛中。中国分布见于西藏东南部、云南西部及南部、怒江与龙川江间山脉、腾冲几大塘、景东、磨刀河、西藏、聂拉。